6、7、8，撞1下，撞2下，撞3下。第1下的时候是3，第2下的时候是2，第3下的时候是搓搓搓。先踩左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上左脚，1，左手高一点，右手在前面抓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往右边转身，1、2，退右脚，3、4，左手是摸头，右手是往上，3、4、5、6、7、8的时候，手是先绕左手，绕到后面去。脚的话是收右脚的同时跳，5、6、7、8，挡。最后是右腿抬起来，1的时候，双手往右后方甩，然后头看向后面，1甩起来之后往左下方甩，2，然后3打，这个手是抱住，然后直接3打提右胯，4打提左胯，5搭。从这里再看一次，1、2、3打，4搭，5搭，然后甩头从左边往右甩，6、7。这个膝盖是蹲着的，但是继续蹲，蹲起，提胯，右手往下敲，下起，右手先往下，6、7打，8打，收左脚，1、2，左手摆在这里，右手是甩，膝盖开合，1、2打，3打，4搭5，是左脚右脚，左脚，4搭5，5的时候头发一个力，5、6打，往右边转身，7、8，1手往右边，1、2打，提胯，3、4，上左脚，低头，5、6，把右腿抬起来，然后手指向你的脚的方向，6、7打，8，右手在上，2次都是右手在上，打8、1、2打，收左脚，1、2打，3、4、5，直接双脚跳，5、6，左肩6、7打8打是跑，头的话是先后再起，后起，1的话再跳开，1、2、3、4搭，还是收左脚。后面的话是抬右腿的同时，把左脚往前跳一步，放下来，抬左腿，右脚往前跳一步，然后放的时候是往后放，往前跳，往后放，往前跳，往后放。1、2、3、4搭，手的话是摆在这里，5打，6打，7打，8打，肩膀是先左肩往上，左肩，右肩换手是左肩，右肩。在这个地方再看一遍，1、2、3、4搭，5打，6打，换手，7打，8打，往左边转身，1、2蹲下去，3、4、5、6，左手摁地，然后7的时候坐下去，8手是从外往里捞，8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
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打四打五打六，七打八打四，二打三打四打五，六打七八，一、二打